进到 AI 高尔夫球室，学生们认真挥杆把球打出去，而前方则是出现 AI 模拟球场的画面，看看球打到哪里，接着就数据呈现。为了发展全能运动，崇义高中重点推展高尔夫球教学，希望让学生接触不同球类的运动，而首选就是和棒球接近的高尔夫球。因为在推展全能运动，所以我们就将高尔夫球这一项来当作我们的重点的发展，因为高尔夫球在身体力学上是跟棒球是接近的，也就是说借由棒球的一个训练，他们的背力还有他们的各种精准度是可以来做第二专长，因为只有让学生全人的学习，他才能充分的开发他的肢体能力，让他的运动更加的出色。崇义高中学生不但几乎个个都是棒球队员，这几年推动运动科技实验教育，也带着孩子学习更多的可能。高尔夫球就是其中一项，其中除了传统的高尔夫球教室，一旁则是打造了一间智能 AI 高尔夫球室。只见学生分成两组，先练基础挥杆，当然教练会从旁细心指导，而另外一组人则是搭配有公司协会热心捐赠的智能高尔夫球挥杆设备请练习。学生们说希望能够再学习第二种的球类运动，而这套智能设备对于练习就有很大的帮助。除了打棒球之外，我希望有一个多的兴趣，然后可以来体验 不同种类的球类运动。我觉得盖得非常好，就是还蛮真实的，就是各个数据还有可以看自己的动作哪里有缺点，可以去调整与修正。多学一个吧，就是对自己未来比较帮助。觉得这边很好啊，就是很像职业的那种感觉，感觉很像真的在外面，很好啊。这一套设备是也非常感谢南洋888高尔夫球协会来共同赞助这个人工智能高尔夫球训练教室，完全是一个教室内虚拟的一个实体的环境，那立即可以侦测，立即可以达到建构式的学习，一段一段来拼接这个练习上的死角。所以这一套目前在国内教育界应该是最新的。透过全能化的学习，充分开发各项潜力，也让崇义高中学生的运动及球技都更加的出色。记者陈慧琳，汐止采访报道。